回糖了。你这么大岁数，怎么还能给你卡住呢？那我不教他们跳舞吗？这瞎整！大晚上你过来干啥来了？我不来，我顺便顺路，下班就过来瞅一眼。顺路？嗯，就只是顺路。也有一点想你吧。别整他了。现在只要挣钱了哈。那不挣钱，我毕业了咋生活？嗯？没事。你还不走？我明天休息，不用早起。你啥意思？在这住？可以吗？你想不想要毕业证了？家伙呀！你试试。我试试。学坏了。我怎么有啊？那你就让我试试。你赶紧回去。又撵我了。我走了。嗯，我洗澡了。你别洗，这是刚贴上。别管，你看吧。我走了，你去洗澡吧。我看你走。你先去洗澡。我告不告你们毕业的？哎，说好了。嗯。